带状疱疹后遗症，疼得很有厉害，我接过30年的，啊，一直疼痛，一直疼痛，有的呢，衣服都不敢挨，甚至冬天棉衣都不敢穿，外边罩一个铁架子，就这样，好可怜哦，盖被都是像个马鞍子是那样的，就一针，这一针怎么扎呢？不允许。这个怎么扎呢？听着啊，男女有别。你不管是皇上也好，乞丐也好，富人也好，还是穷人也好，不管他是什么人，到你跟前，你只能把他当作病人，因为你是医生，所以说你到那个时候啊，你别以为你哎呀，我是医生，不好意思给他扎，那你别当医生。他在那儿病得要疼要死的，你就为了不好意思就不看他了。是你的脸皮重要呢，还是他那条命重要？会阴怎么扎呢？男的，不管男的女的，他应该是在中间的哈，前阴后阴的中间。那么我们扎的时候，要是男的在中间的这个穴位，靠的肛门的中间，扎上来要向着前列腺方向一直刺过去。它能直达前列腺，同时它对前列腺肥厚也好，增生这些它效果都挺好的啊，这个止疼效果很好。那么女的呢，在会阴这个穴位中间到迎宠的中间这个去扎去，它是沿着这个阴道壁往上上，这个效果很好。这个穴位有个特点，不疼啊，并不疼，扎上以后它很愉悦的，很舒服的，所以说你一扎它不疼了。这样子由这个带状疱疹呢疼痛引起一个什么故事来呢？就凡是一切恶性疼痛，包括癌症晚期的疼痛，这一针下去免了，不疼了啊！一天要打2-3次吗啡的，上午一次下午一次，那3次怎么打？有的半夜还要打一次。你这一针扎了以后，隔一天一次，不，这效果很好。几寸的针老师？针子要弃之而有效，不是你扎多深就有效果。你轻针慢捻，慢针细捻，只要它有了感觉以后，它就好了。但是提一点，就是要是前列腺肥厚的、储留的那扎男性的时候，你一定得长的0.75的到前列腺那地方。前列腺肥厚的增生的，你一扎它收缩，所以它当时就能尿出来啊，这个明白了吧？行吧，那咱这个会员以后不这样扎，这扎上就尿道，就扎这个地方啊，从这个点啊，它是噎的这个直肠上，上我扎，好，什么感觉？平行的，不要带脚啊，这样带脚呢，它就套前边了。还是平行的，垂直的啊。好，把它捏得紧一点儿啊。什么感觉？现在呢？不疼了。什么感觉？麻麻的。轻轻的，慢慢的捏，不弄快，麻麻的啊。好，紧紧，好，挺好。哎，什么感觉？嘴里怎么样？这两天还行。行是什么呀？就是已经有唾液。又有了唾液。还有嘴苦吗？不苦了哈。好，治针。好，行了，好，哎。